大家好，我姓唐，18年毕业于哈工大土木工程，然后现在在一家央企地产做成本管理。我一毕业就在地产行业，刚开始在一家民营地产，然后干了3年，觉得太辛苦了，然后又跳到央企地产。现在都说房地产行业在走下坡路，那作为一个你上学也是这个专业，然后工作也是这个行业的人，你怎么客观的去评价这个行业？房地产行业现在是一个周期性的行业，目前来说就是处在一个低谷但从长远来看，它确实是一个没有前途的行业。没有前途的行业。你为什么会这么觉得呢？主要还是由于中国人口已经见顶了，目前人口肯定是越来越少。对于房地产市场来说，短期是看政策，中期是看土地，远期就是看人口。人口这个基本条件比较差了，那以后肯定是相对来说行业发展肯定是越来越差。然后中国的城市化进度也已经到了越来越好的，已经到了70%的城市化进度了。所以以后来说，建设的房子可能没那么多了。那你既然不看好这个行业，那你为什么还在从事这个行业呢？因为本科学的是土木工程，硕士也是土木工程。按照常规的学土木的，就是3个就业方向：施工单位、设计院，然后甲方。然后我一毕业就是去了甲方。然后毕竟是觉得现在再换一个行业是沉没成本比较大，自己在这个行业也待了4年多了。所以还是打算以后坚持做房地产这个行业？是的，以后就基本上还是做地产行业。那你今年多大了呀？今年已经满29了。那你有买房吗？暂时没有。你现在是在哪个城市工作？未来有考虑回老家吗？目前是在东莞，之前是在深圳工作，也有去惠州工作了1年多，暂时不考虑回老家。我老家是广西桂林。那你觉得你现在的这个收入以及你对未来的规划，能够让你在东莞过上体面的生活吗？目前的收入来说，可以在东莞过一个中产的生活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暂时的计划是明年买房。现在东莞的房价，你觉得跟深圳的房价相比的话，你是怎么看待这2个城市的房价？深圳毕竟是1线城市，它房价肯定很高。然后东莞也相对说性价比还不错，但经过20年那一波大涨之后，目前也是处于一个高位的状态。然后城区那边基本上位置好的是5到6万，然后稍微差一点的城区到4万，然后镇区的价格基本上是在2万左右。2万左右，那这样看的话，其实和深圳的这个价格差距还是蛮大的，是吧？是的，深圳毕竟是1线城市嘛。那你刚才也说你之前是在深圳有工作过，然后后来你为什么选择去了东莞呢？因为在深圳待的时间长了，然后也觉得自己从家庭然后工作收入以及各方面来考虑，然后深圳可能不是特别适合的一个城市。因为我干地产，我在深圳跟东莞我的收入是一模一样的，我肯定会选一个房价相对来说会低一点的城市。所以你是考虑了性价比？对，主要还是考虑性价比。然后刚好东莞有一个工作机会，然后我就去了东莞。今后就打算在东莞定居？定居目前还没有说在东莞，只是说目前从工作的角度来说，未来2到3年暂时应该是在东莞。买房这个事可能明年会慎重考虑一下，如果东莞有合适的机会，就考虑东莞上车。就是很多现在不是刚好是属于暑假期嘛，很多高中生在填志愿。你觉得他们现在，你有没有什么建议？他们如果想报土木行业这个行业的话，你会给他们什么建议？如果不是亲生的就可以报土木工程，如果是亲生的就比较喜欢土木工程。你是有多讨厌这个行业？只是从大方向来说，大家优先可能会选择计算机啊，然后电气工程啊，或者是医生、律师方面的工作，因为这些从收入啊或者从长远发展来说是一个朝阳行业嘛。所以你是觉得土木行业已经走向了下坡路，并且以后再也没有这种转势的可能了，是吗？这个应该是大家的共识了嘛，我也是这样觉得的。目前来说，像清华都有土木工程都是不让转专业的。你就会更看好像这种什么所谓的互联网啊、
但是其实现在互联网也在裁员啊，对吧？他们的行业我听说腾讯他们现在也在裁员，那你现在怎么看待这个事情？互联网虽然也在裁员，但相对于地产裁员来说，还是小巫见大巫。地产那一波就是一裁，可能就是直接50%，甚至整个区域直接端掉了。我之前前同事就被裁掉了。就是说，每个行业都有它的红利期，地产确实有过红利期，只不过因为我们入行晚，所以没有赶上那个红利期，所以入行晚的人就没有踩到点。那你说入行早的那波人，他们吃到了红利，是这意思是吧？是的。其实现在也不是说讨厌这个行业，毕竟是从本科开始就在学这个行业，然后最后毕业也从事了这个行业。只是说从现实的角度来说，推荐别人没有入这个行业的人，可能就是不要再来踩这个坑了。人毕竟还是会追求一个比较现实的一些基本的一些，像收入啊，然后工作强度啊，以及各方面综合考虑嘛。那你现在觉得地产的收入是下降了，是吗？然后地产收入可能现在目前来说是一个以上不足，以下有余的情况，跟互联网比肯定是收入很低，但是比一些那种基本的一些什么地质啊，或者一些生物化学还是会好很多。另外一方面就是地产行业的工作强度很大，而且流动性比较大。所以你是觉得地产行业的性价比不是很高？性价比整体来说算一般吧，只是说有更好的选择可以去考虑互联网啊，或者一些机器人啊、人工智能等行业。行，明白你的意思了。那你还有什么想对镜头前面的观看者说的吗？我觉得大家选一个行业，一方面要考虑就是你现实的一些收入以及一些工作强度，另外一方面也要考虑自己就是喜不喜欢，以及干的有没有成就感。第一个就是收入，第二个就是成就感，是吧？当你两个都不满足的时候，那基本上就是你这条路走到黑的时候。对。好的，行，那今天就感谢这位小哥哥接受我们的采访。好，拜拜。